小程程啊，老师今天玩不了，你帮我打一下任务，事后定有重谢。你说让我打我就打，我不要面子的嘛，你还定有重谢，不会给我布置100张试卷吧？算了，还是帮老师上上分吧。上分呢？哎，不是，这个人脸皮这么厚啊，看看你干啥。宝宝，你终于上了，我都想死你了，怎么一直拒绝我呀？宝宝，宝宝，你之前都跟啥人玩？你这也太菜了，这把刚好我，今天带你上上分。什么？敢说我菜啊？我倒要看看你有多厉害啊。宝宝快来，咱们就往这一趴，神仙也找不到，直接上大分。现在都这么厉害了吗？兄弟啊，技术那么菜还学人家带妹啊？不是你谁啊？你怎么上我们家宝宝号？呀，对不起叔叔，我错了。开心一笑最重要，我是天成，点个关注吧。